真的是跟时间赛跑，现在徐步天快下班了，要下来拿资料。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Simon 西门的。就在前天表友就找我订了一只板带的可乐圈，然后今天已经走完徐步天，然后我已经到他门口，他说自取的话要明天了，然后其实我6点钟就到了，就赶着他下班的时间就马上来了。现在真的跟时间赛跑的日子了，像广州现在这么多羊，对吧，我也想西门就没有病的情况下赶紧就送表过去深圳那里，不然拖几天我也不知道我的身体状况是怎么样，那现在赶紧取表，今晚就直接过去了。真的是我做过这一单是最快的，订表取表走完徐步天再拿你的经历的话一共才48小时而已。这个是周日的收的定金，然后今天是周二，然后周日那天晚上收完定金，我马上就去订了一个全新当天卡的，是12月12号的卡，就是他11号找我的嘛，12号出的卡，然后今天就空运到徐步天那里，然后徐步天也是下午3、4点开始才收到快递，然后4点多验的表，然后接近6点钟他们下班了，然后他跟我说要下班了，可能自取要明天，因为我知道很熟悉他们的脾性啊，所以我6点前就在这里等了，然后他现在出那个纸质报告，然后就把表拿出来，现在拿到表了，这是证书。那表已经拿到了，是一个板带可乐，这个是型号126710，然后这个是日期12月12号出柜的，然后这个是检测日期，然后这边整体的就是一个未使用全新了，没什么问题了，客户也看了，然后那我现在就要出发去深圳那边啊，他还有两只表要跟我置换的，刚好一只表换两只表的。现在从东方文德广场这边出来了，然后因为西门的车拿去 4S 店那边保养了，那现在先去把车拿回来，然后就驱车过去深圳了，真的很赶了，因为现在广州这个情况的话，我也不敢拖时间，就直接去了。在 4S 店那边拿完车了，然后现在我就出发过去深圳那边了，然后现在是8点多，过去应该是要差不多10点钟吧。刚刚也摆了个乌龙啊，就在徐步天那边拿表的时候，因为这个老徐的群呢是表友拉的啊，然后徐步天那边搞不清哪个是买家哪个是卖家，然后在群里面搞得很混乱，而且西门也知道他那边是6点就下班，所以我就掐点过去了，明明他说是说自取的话明天才能自取，然后我说我已经在门口了，你拿出来就行了，然后就很顺利的拿到了，那我现在就出发过去保安那边，105公里，然后1小时半去到保安那边约了个星巴克，估计去到的话也关门了，现在出发了，还有4公里刚好到这个收费站，而且还下起小雨了，一路上外面的温度是11度，现在有点冷了。那为什么这一次西门会这么着急，现在9点多快10点了还要送表过来给这表友呢？首先第一，他是还有两只表，一只是无力黑，一只是绿盘的日志，要西门这边回收。那么第二呢，因为广州现在四处都是小洋人了，包括我朋友啊家人亲戚也有个别的小洋人，我是怕西门的身体突然之间不舒服了，我也担心自己发生什么了，然后就赶紧把这单先处理好，不然到时候也送不过来，然后也做不了事了，所以赶紧就了结这一单。那现在就快到了，就等会跟他碰个面，然后验一下表，交收一下吧。我记得之前不是在 B 站加的，你好像忘了在哪里加的，加了好久了，好久了，我们加了好久，之前有问过。然后今天就等于两只表换一只表了。水表多了带不来，也是我就想着升级再换一路上去。没有，就好像我之前在中山那个表友也是这样子，他也是买了一只可乐，然后他也是有一只无力黑，然后他现在那个无力黑就没怎么带了，他就只带两个，是因为他搭配起来的话这个会好看很多了，然后这一个就相对通勤一点。它是那个，这个是老款的壳型嘛，是40毫米的，它的表会细一点。是的。因为我手腕不粗，就会应该适合一点。然后那个就是你在钢链的话，就稍微有一点粗。然后就考虑还是换掉算了。就相对没那么舒适，对吧？对，也没那么好看，但是它因为它那个本身那个水尾，它下面是
就那种活动的课嘛，它的表课就会大一些，它这个没有，那活动课就会小一些。然后我就觉得你之前有带过这一个吗？我没有带过，但是我去店里看了。嗯，可以试一下，没关系。啊，你等会也是要拿那只表过来给我试一下，到时候你那个就你自己去结了。那个、哦，对对对对。哦，你有表，你有那个劳斯刀对吧？不是，他去专柜那边结。都在专柜。对。试一下，看一下上手的感觉，还是很好看的。我手上戴这个，戴那个就稍微大了一点点。嗯。稍微大了一点点。那个四一，这个四零。本来想换个红米圈差不多了。嗯。但想想还是一步到位上了。嗯。嗯，红米圈也好看。嗯。就现在已经跟表友碰面了，然后刚刚他也试一下那个可乐圈，觉得比较合适，因为他喜欢那个链子小一点的那个。然后这一只无力黑的话，新款这里是相对粗很多的，所以他就不太喜欢这一个。然后很尴尬的是，因为他有两只表嘛，然后有一只表忘记装到那个表盒那里了，那他现在又回去拿那表过来，然后现在是放下这个无力黑跟可乐在这里。他拿完这只表的话，我们再去交手这事情吧。现在表友就这个板带可乐就交收完了，然后他是用这两只表，一个是绿盘的日志，对吧？一个是新款的无力黑，然后置换一只这个表 ，OK。那么这一款呢是一个无力黑124060的，而且带发票的，所有该齐全的东西都齐全，还附带一个徐步天的，但是它那个徐步天是一个未使用的啊，这一款是静心的，全新行情大概是78000-79000这样子现在啊。然后这一款呢是一个绿盘的狗牙圈日志，然后这一只表就更新了，2022年10月份的，然后全新就是70000出头这一只表啊。然后今天西门出的那只可乐圈呢，就是一个全新板带的，大概是129000，不超13000。这个表友呢，之前我报给他的时候，他说现在可乐圈都涨了吗？我之前了解的行情是125000-126000这样子的。我说一个月前给你这个价我也可以，但是现在整体可能是年底了缺货，然后供求关系的问题，现在整体劳力士都涨了3000-4000块钱的。那么最后这一款板带可乐圈成交的价格呢是不超130000的，也算是一个很优惠的价格了。当时跟他讲之后，因为他还有两只表说置换，要不这个感谢你这次陪我来的一个深圳之旅。不用了，我就是西门就跟班。还有又说笑了啊，又是殷实三人又愿意说笑，真的是很有趣。那么今天晚上呢，西门也不在深圳这边过夜了，就连夜赶回广州了，毕竟也不算远，就2个小时的车程啊。那免得说广州来的西门又懒得四处说小洋人什么的，虽然现在西门是阴性的。那如果有喜欢这两只表的表友呢，随时可以联系西门啊。然后喜欢西门的视频就多多点赞，然后想问什么行情就私信西门。那么这期视频就到这了，这里是西门，拜个拜。